新车时候的空调非常冷，用几年以后，这个空调效果就变差了。有很多兄弟总是以为是空调管道里面的那些氟量漏掉了导致的，其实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我们空调压缩机里面缺少了空调油。那么首先我们要搞清楚为什么我们的空调里面要有空调油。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一个试验台就是我们汽车冷空调的一个试验台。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试验台里面有压缩机，有这个蒸发箱，而且这里还有我们的膨胀阀，然后这一边还有我们的冷凝器，包括这个冷凝器的散热风扇，包括这些空调管道，组成了一套完整的冷空调系统。其实它的原理和我们家里面的空调是一模一样的，最大的区别就是我们空调压缩机家里面的空调是用电动机带动的，而我们车上的压缩机是用发动机来带动的。那么为什么这个空调里面会要有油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空调压缩机里面的一个结构，你们就清楚了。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我们汽车上面的一个往复合塞式的空调压缩机。那么你们看，我把这个压缩机切开以后，它里面是有一根轴在运转的，并且这个轴上面肯定会有轴承，而且你们看这个轴的周围还有一圈的活塞。当这个空调压缩机启动的时候，你们看它就是利用这个往复活塞在运行的时候来挤压那些制冷剂的，所以这个压缩机在发动机带动下，它里面肯定是在高速运行的。那么高速运行的这些活塞，包括那些轴，包括那些轴承，它肯定是需要用油来对它进行一个润滑的。所以我们的空调压缩机在生产在制造的时候，特别是在安装这个压缩机的时候，我们一定会要往这个压缩机里面来添加一定的那些空调油。这个空调油的作用就是来润滑我们空调压缩机里面的那些轴承活塞用的。那么如果这个空调压缩机里面没有油的话，你们想象一下，这个活塞在往复运行的时候，它还能够起到一个压缩制冷剂的作用吗？肯定起动不了了，并且它在运转的时候有可能会出现异响，因为那些轴承也没有油来对它进行一个润滑了。所以这个空调压缩机里面的油是很重要的，如果没有了，那么它会影响它的一个正常的使用，特别是会影响这个空调的一个效果。那么现在问题来了，我们空调压缩机里面的这些油，它是密封在空调管道和压缩机里面的，为什么这个油会缺少？这就要与我们空调运行时候的一个工作原理有很大的关系了。因为我们空调在运行的时候，它是通过这个发动机来带动它去运转，来带动我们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活塞来压缩那些制冷剂。那么这些制冷剂通过了这个活塞的一个压缩以后，它会通过这些管道送到我们的冷凝器这里来进行一个冷却。当这个制冷剂通过冷凝器冷却以后，还会通过另外一根管会送到我们的这个膨胀阀这里来，送到膨胀阀这里，通过了这个膨胀阀的一个膨胀，它就会把这些制冷剂送到这个蒸发箱里面去。送到蒸发箱里面去以后，它就会要吸收大量的热，也就是说这个里面它的温度会非常的低。通过了这个蒸发箱的一个吸热以后，那么它会通过这一根低压管，会把这些制冷剂重新送到我们的压缩机这里来。也就是说，我们的空调只要启动了，这些制冷剂它会在整个空调系统里面来回的循环、往复的流动。那么你们想一想，这个压缩机里面肯定是有油的，而且也有那些制冷剂。那么这些油有没有可能会随着制冷剂一起去流动呢？完全是有可能的。那么你们来看一下这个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活塞，它是直接与那些油接触到一起的。只要这个压缩机把那些制冷剂加压以后，它肯定会通过高压管直接送到我们的冷凝器那里去。而这个空调油它肯定会随着这些制冷剂也会跑到我们的冷凝器，然后我们的膨胀阀和我们的蒸发箱，包括这些管道里面去，特别是我们的那一个干燥剂里面都会有一些空调油的。所以这些空调油在我们空调运行的时候，它会满管道的跑。那么你们想一想，如果这个空调压缩机里面的油全部都已经跑到了管道和这个蒸发箱、冷凝器里面去了，那么这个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油的量还会多吗？那么如果这个润滑压缩机里面的那些空调油它的一个量变少的话，那么这些活塞、这些旋涡叶片在运行的时候还有没有油来对它进行一个润滑呢？其实道理非常简单，这里面的油和我们发动机里面的机油它的运行原理是一模一样的。如果这个压缩机里面的油少了一部分，或者说完全没有了，已经全部跑到空调系统里面去了，而这个润滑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油的量变少了以后，那么在它高负荷、高转速运行的时候，它肯定就会润滑不良。润滑不良的时候，这些旋涡叶片，包括这些往复的活塞，它的一个密封能力肯定就会下降。下降了以后，它的制冷量，包括它的压力都会下降。这个制冷量和压力下降的话，我们空调的制冷效果肯定就会变差。而且这一种的油我们是检测不到的，因为这个压缩机管道，包括蒸发箱、冷凝器，全部都是密封的。就算是有油到了里面，我们也是看不出来的。只有当我们的空调效果变差了以后，我们才会意识到
道，有可能是我们空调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油变少了所导致的。这种现象其实是我们车用空调，包括我们家里面的那种空调的一个正常现象。因为这个油既然能够带出去，它又可以带回来。但是如果这个压缩机里面的那些油本身量不多的话，那么你带出来的那些油没有完全回到压缩机里面的话，那么这个压缩机里面就会因为缺少油的一个润滑，直接导致制冷量不够，或者直接会导致的拉缸。其实预防这种情况的方法非常简单，我们只要定期的去添加空调油就可以了。那么在加油的时候呢，也很简单，我们只要把这个壶放掉，然后我们把整个系统里面抽空，在加这个空调负压的时候，我们首先可以把这些油通过这个负压把它吸到我们的空调管道里面去。在压的时候一定只能在低压管这里压，因为从低压这里吸进去的时候，它会直接进入我们的压缩机，这样的话它就能够增加我们压缩机的一个制冷的效果了。